从来没想过这辈子会有跟一把键盘相亲的一天。那天下班后，罗总问我：“小胡啊，我看你能力不错，我介绍女儿给你认识认识。”什么？罗总居然要介绍他的女儿给我？看来我要废话通达了吗？怎么回事啊？这是整人吗？我知道了，这一定是罗总的考验。罗总要测试我遇到不可理喻的事情的时候会有怎么样的反应。看我见招拆招。小姐，很高兴认识你，我是胡子。因为是键盘，所以只能打字的吗？这是个节目吗？他们应该不会有镜头在拍我的反应吧？不过话说回来，这位键盘小姐其实长得很漂亮哎，晶莹剔透的脸庞，呼吸时白里透白的脸颊，有品味的高雅淡妆，完全是我的菜啊！胡子先生你好，我是 Logitech Auto Keys K98M，很高兴认识你。这是什么？明明在打字，我却仿佛听到她的声音，轻快温柔又带有独特的质感，这也太好听了吧！不行，我才不是什么外貌协会呢。虽然说她真的很漂亮，但最重要的还是个性啊，个性！我的个性安静温柔，因为我的 Gasket 结构设计增加了缓震层，调节时湿滑省力，和我相处时还能吸收你的生活压力哦。什么？他为什么知道我最在乎的就是相处时一定要舒服自在？但我的生活是非常变化多端的，他个性这么安静，和我在一起真的有办法适应吗？这个你不用担心，我有支援乐插拔的轴体和键帽，可以配合你的喜好，随心所欲的改变搭配，打造属于你的手感与风格。天哪，他又猜到我在想什么了！如此美丽动人、贴心温柔的女孩子真是太棒了！但是不行，我是人，她是键盘，我们注定是不能走到一起的。对了，胡子先生，这是我的妹妹 Pop Mouse， 她的个性、美感与外形都与我完美搭配，我相信我们三个相处一定会很愉快的。姐妹，从来没想过这辈子会跟一把键盘结婚。怎么样，小胡？我家女儿们很不错吧？是的，谢谢罗总把2位女儿交给我，我一定会让她们幸福的。现在就到以下通路去把你的完美伴侣 Auto Keys K98M 机械式无线键盘和 Pop Mouse 无线蓝牙滑鼠带回家吧。